老早啊，食饱未？啊，最近会变啥物行哦？哦，啊，你讲你拢伫哪？伫咧街啊路，伫咧乱乱踅吼？安尼哦，阮较早伫咧行街头是咧游行示威抗议呢。啊，今嘛你咧行街头是为着啥物？是谁甲你欺负，也是为国家大事啊？啊，你讲你要啊做一条做啥？街头的福音人啊，歹势，什么是街头福音人？人生啊，人生啊，啊，你会当把握未？又搁剩偌济啊？花开，念咪连起来，什么人知影？咱的会出代志袂？人是安怎去，就安怎来。大事化小事，你拢放乎过。所以你要找找生命的意义，有意义的生命。找来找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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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直到永远。早安啊，食饱吼！啊，你又搁伫咧街啊路，伫咧乱乱踅啊！啊，原来啊，街头的福音人就是伫街头报好消息吼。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关心社会，厝边隔壁需要，你立志要做一个街头的福音人，大街小巷啊，春夏啊，秋冬。报好消息啦！耶稣基督疼世间人，敢真正有遐尼简单？什么时阵，咱才会信耶稣的，才会当得到人的尊重？长久以来，是毋是咱拢太骄傲，一直咧定做别人？想起耶稣讲的。恁中间无做人通大声用石头定义，信耶稣的咱啊，一直讲别人，咱家己爱先认罪悔改，认罪悔改，认罪悔改，直到永远。吹来吹来，嘛来开一个街头的咸梅摊，为主做工，人无分咸正。福音嘛，什么好消息啊？街头咸梅大大细细兄弟姊妹，传福音不是嘴讲讲的，爱用行为甲行出来的，主上得救的人啊！咱就爱大街小巷行来行去，行来行去，行来行去，直到永远。